29日，演员林允现身机场，当时林允留着一头长直发，戴着大框眼镜，淡妆亮相，十分清纯可爱。她身穿灰色 T 恤和条纹格子短裙，简单大方，浅绿色手提包成为点睛之笔，整个屏幕都洋溢着青春的活力。她四肢纤细，肌如白雪，羡煞旁人。她低头看手机时，抿嘴的表情非常丰富，虽然只是淡妆，但是丝毫不减侧眼杀的魅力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